你想说，老师，那为什么你刚这个地方不用 query table 哦？你到底主要是怎么样？检视原始码哦，这个原始码里面呢，你可以找一下那个，其实相对的哦，这个里面的东西哦会比较复杂，所以你要比如说我要找那个，从这个吧，比如说我要找这个东西，你可以用寻找哦，这边，那相对的就是说哦，它的那个。前面的东西哈，其实还是有一个规则，可是这个规则如果跟那个台银的那个外汇比起来的话，其实又复杂许多，所以这个时候用 query table 反而会变得比较容易一些些啦。但是 query table 的缺点就是它可能下载的效率并没那么好，所以如果说你 query table 还是觉得用的不 OK 的话，也许你可以再想想看有没有什么把这个 XML， 因为从网络上抓，这整个抓下来是没问题，但是抓下来之后哦，要怎么样把你要的资料切割？因为其实主要是用 MID 那个函数，那个函数要找到头，就是你要的位置的头，跟你要的位置的尾巴比较简单啦、啊。前面东西，好，然后你就是可以把这个东西放在你要放的位置里面，这个可能要。花比较多的心思去想想，不是不可以，但是其实可能要再想想看啊、哦，有没有一个比较简单的逻辑啊？所以也许我们就先用 query table 来做。那首先第一个，我们网页已经下载下来，所以基本上、哦、你可以看到就是说，下载下来第一个，也许就是长，就是说呢，把一个下载下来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希望哈、哦、再往后延伸的话，基本上你可能要需要注意几件事，第一个。先把句集录完，然后主要是 web table 啊，改成9，哇，这边改成8也可以啊。好、哦，那如果你不改的话，它变成会抓错的位置给你。好、哦，所以第一个，你其实可以用 web table 录制句集，加上修改 web table 的方式，那个位置啊、哦，去破解它那个，就是说它给你错的讯息。那这个方法啊、哦，在很多网站上啊、哦、也有类似的。就是你抓，奇怪，为什么抓不下来？用录制句集不行，那没关系，把 web table 位置改一下，有时候就可以抓得下来。哦、OK， 第二个的话呢，如果说我今天呢希望变成 P4 的话，刚刚这个只能抓一个啦。那如果你要抓其他的话，你可以把这个网址有没有 URL 后面这一串，从 HTTP 这一串啊，可以到这边呢，这一串哦，可以把它修改成另外一个，比如说你不要水泥嘛，你可以啊。当日行情里面的食品有没有塑胶纺织，但是如果说你今天希望把这些全部抓下来的话，这个时候呢，当然你不可能一个一个慢慢做吧，那变你要每做一次就要再增加一个页面，变成要手动了，那你可能会希望想说有没有什么方式呢可以批次的，那批次的话前面我们有批次的筛选，其实可以利用批次筛选的基础再延伸，其实你就做得出来了。那有哪一些可能需要注意的？一，我们会需要怎么样？这个修改网址哦。第二个，在批次新增之前，可能要先注意就是批次删除了哦。所以其实这个批次删除的话，这个前面都讲过了。那只是说我需要这一段，因为等一下用 code 就可以了。所以这边的话，也许你就是直接怎么样，把程式好。哦直接就是把它贴到这边来，好，删除旧的工作表。那如果有旧的话，你就直接怎么样？直接就删除。主要是说你要下载一个新的，先把旧的先删掉，因为可能每一次下载都有新的嘛，哈 ，OK。第二的话呢，就是什么？批次新增那个工作表的名称，什么意思呢？如果我要下载它之前哦，这个前面也有讲过。我这一列先删掉好了，因为我刚刚是一个抓到第六笔就跳了，因为时间啊、哦、可能会跑太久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什么自动产生这么多的，总共会有33个类股。那33个类股里面的东西呢，我希望怎么样自动先还没有下载之前先产生空的啊、哦。那产生空的，我想之前我们有讲过啦，就是批次新增嘛。那怎么批次新增呢？基本上哦 ，for i 等于第二列，因为第一列是栏名哦，到序着一第一个工作表哦，或者你可以给名称也可以。
range A2 向下侦测到最下面一列，所以 Ctrl 从这边哦 ，Ctrl 向下侦测到34，所以第二列到第34列做什么事情呢？接下来就是什么？取得两个讯息，第一个 A 栏里面的名称放在 X， 就是比如水泥啦放在 X， 后面第二个 Y 是什么？放它的网址，网址我放在 B 栏。好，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来试一下。基本上呢，批次新增，按 F8 好了哈，先抓到2到34，先抓到哪个呢？水泥，它的网址在这里。那我需要做什么呢？哈，先新增一个工作表，所以这边会多一个新的工作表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就是重新命名水泥，但我这个哈先不要扣，我只是先产生新的好了，然后往下让它跑。全部跑完，各位可以看到，水泥一直到最后面的，好，每一个每一个，这边还有了哈，后面还有，那这边它会自动帮我产生一个空的，但是我还没有下载。可是呢，如果说我要批次下载的话，这个是前置作业，先学会什么？先把那个，批次新增跟批次删除，批次删除，批次新增 ，OK， 再来的话呢，才是怎么样？当它新增之后 ，add 一个新的，重新命名之后哦，同时怎么样，去把刚刚的那个股市资料，这个股市资料有没有，把它改一下。本来我们录下来的东西是这样，那我要怎么样哈、哦，可以让它变成本来是单一个，变成可以批次的。那这个时候其实你可以想，也是一样哦，跟前面一样，改成所谓的共用程序。那公共程序的话呢，基本上呢，比如说这个 sub 叫股市下载。那如果说呢，我将来哈，希望就是说呢，动态的去变更它的网址的话，它原来哈，把原来的这一行哦，原来这一行 ，Ctrl C 一下，把它放在这个旁边，这样比对会比较清楚。原来的。那这边把它加个注解啊，这个把这两行把它注解掉，这边可以加上注解。好，那各位可以看到哈，就是原来的应该是 URL 一个分号 ，HTTP 后面就是我们的网址。可是呢，如果说你要让它批次的话，你可以把它写成共用的，只是说呢，这边外部要传一个什么网址过来。那最好当然，如果你怕那个。对方不知道这个网址一定要是自串的话，你可以在这边加一个 string 哈，这个前面有讲过嘛，哦，使用的啊，你传一个网址是一个自串的，你不要传一个数字给我哈 ，OK， 那所以呢，我就可以把这一串改成什么的网址啊，特别是要改的方法哦，有没有？记得哦，要在这边用 and， 然后串接哈一个网址，后面加一个逗点，啊，这个比较容易打错哦，因为。我把这个地方再做一次啊，这个地方串，因为它这边串是上面串，然后网址的话，这两行把它恢复回来，这个串过来啊，这个的话记得啊，我的习惯是先把这里面的东西删掉，删掉完之后呢，再到它的后面空格加一个 and， 空格，再把网址呢丢到这个里面。这样一个空格，因为下面的话串的话一定是空格加底线，这样子我未来传进来的网址就会刚好跟它接在一起了，特别重要，这个很重要，因为 我们云端上都有啦，不过我怕说同学那个串的，尤其是串接的那个部分常常它会打错，即便这个其实没有很复杂，但是这个规则一定要特别注意，好，那这样的话，我就有一个什么共用的程序了嘛？以后呢，只要传过来一个网址，那我就可以怎么样？利用这一个程序去变更什么将来要下载的那个网路的资料了。那我只要有个清单，我就可以动态的不断传一个新的网址，它就会自动帮我下载。下载完之后换下一个，换下一个啊，通通放在什么一个新的有没有？
哎，直到全部下载完为止了。OK， 好，所以这部分的话呢，这个应该没问题了，这个也是共同程序的写法。那再来，我们只要怎么样，在批次新增工作表的哪里呢？当它新增一个新的，这边 add 一个新的之后，重新命名哦，我们就用什么呢 ？call 股市资料，但是要传一个什么呢？所以你这边哈、哦，前刮股的时候，它会出现什么网址 ？string 有没有？哎，你要给我一个网址哦，那网址在哪里呢？网址在，在 B 栏哈、哦、，OK， 好、哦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就把这个啊，因为我从 B 栏的资料哈、哦、抓过来之后，先塞到 Y 的嘛，所以 Y 的话呢，就直接丢到这边来就好了 ，OK， 所以哈、哦、这边的话呢，我就丢一个 Y 给他，小刮胡，好，这样的话呢就完工了，那最后呢就让他跑，一直跑。跑到完为止，再切回到第一个，因为你如果没有切回去的话，它会停在最后一个，然后感觉又不方便，你要再切回来。OK， 好啊，这样的话基本上就完工了。不过因为哈，主要也是因为雅虎实在是太慢了，所以我把这个中间再插入一列了哈，不然的话可能跑到地老天荒还没跑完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来试一下，各位看，基本上写完的话，然后不过跑之前哈。你要还是要先什么？先扣那个，对，扣清楚。所以有没有扣这个？删除旧工作表。所以等于啦哈、哦，这个是主程式啊，其他就扣来扣去就好了。所以以后的写法啦，当然就是这样写啦，不然的话你就全部把它凑在主程式里面，你的主程式会非常的复杂而且难懂。尽可能把程式越写越简单、哦、OK， 你维护起来将来再修改也比较容易一些些，把不相干的先放外面，所以第一个一定是 call 删除工作表 OK， 所以我们就是直接来执行，那执行的话我习惯设中断点，不然就是 F8、哦、慢慢跑摆 V 我看 Y 丢过来 S 因为这边我们也宣告了、哦、所以干脆我这边也不要用 S-String 哈，因为他可能不知道这个资料形态，我多了一个资料形态，因为他丢过来的东西现在形态未定，好，所以如果你已经给他定一个，他这边不见得是，除非你这边宣告是 Y 定 Y S-String， 这样就 OK 了，好，不过我觉得干脆就把它删掉好了，这样比较简单，先删掉旧的，哦啊删掉旧可能会删一，我要直接执行，好，全部删完了。再来呢，新一个水泥嘛，哈，然后新一个水泥啊，这个时候呢，重新命名为水泥，再来下载，有没有？哎，把网址丢过来了，这个时候 OK 了，哈，然后呢，就让它下载。啊，最后我讲过了，其实就是 refresh 才会真的下载。下载完之后呢，一样哦，删掉 A 栏，然后呢，再自动调整栏宽，好，然后就换下一个。不过雅虎真的是，非常慢。OK， 好，啊，再把 A 栏删掉，再自动调整栏宽，换下一个。OK， 好，把它全部自动跑了，大概是这样的流程，啊，应该没问题吧？反正很多其实跟前面很像。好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。